彩玲，你可要仔细想好了。你真的决定这么做吗？他是在我走投无路的时候娶的我，他帮助过我，我不可以忘恩负义，不可以看到他有困难了就离开他。 可能这就是我的命吧。我信了，我只是有一个人放心不下，就是我妈。她这一辈子太苦了，没过过一天好日子。求你。 替我去孝敬他。你妈现在也是我妈，我一定会照顾好她的。谢谢你，彩玲。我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。 真的很内疚，不过我也很庆幸，我也挺感谢老天爷，让咱们能有做兄妹的缘分。你要有什么需要我做的，你就说出来，我一定会帮你。 妈，妈，您怎么来了？妮儿呢？妈，你怎么流产的呀？她不是一直跟你们在一起吗？妈，你别着急，来来，我给你解释啊，妈。谢谢啊，师傅。 这是真的。前些天我还跟他要孩子呢，现在就没了。你说我这闺女怎么这么倒霉呀？妈，彩玲不想让您知道，她是怕您太担心了。医生说。 他就是体质有些弱，补一阵子就会好了，不会很严重的。你不懂，我得去看看他。妈，你见他千万别激动，他受不了刺激。我知道。妈，别动，别动，乖乖的躺着。你怎么来了？ 怎么样啊？没事儿了。前两天我还说要给您生一个大胖外孙子呢，都怪我自己不小心。妈，没事儿。女人嘛，都有可能会流产的，只要把身体养好了，过几年咱们再要。哎，好在妈还不老呢。 有的是时间给你带孩子，是不是？没事儿，妈，要不要给家强打个电话呀？得马上告诉他呀。妈，不用告诉他了，他在澳洲还没回来呢。你告诉他了，他只能干着急，也帮不上什么忙。算了吧，我真是太粗心了。 连你怀孕我都没看出来，这怎么能怪您呢？别说您不知道，连我自己也不清楚。哎呀，你就晚几年再做姥姥呗。没事儿吧？没事。
阿姨，让彩玲先休息吧。好吧，你现在最主要的就是不能累着，马上睡觉啊！妈就在外面陪着你，有事叫我一下。妈，你回去休息吧，我这没什么事儿。再说，你在外边坐着，我也睡不着觉啊。你回去吧，阿姨。今天晚上我在这陪彩玲吧，你也回去收拾一下东西，明天再来换我。对呀，妈，嫂子陪我。你还有什么不放心的呀？赶快回家吧。放心吧。那好吧。那小飞啊，要辛苦你了。明天一早我就来换你啊。哎，哥，赶快送送妈。妈，咱们回去吧。好。明天妈给你做好吃的啊。嗯，快睡。齐飞，你要什么东西吗？我妈是怎么知道的？不知道。对了，在门口还碰见你爸了。我爹也知道了。嗯。齐飞，你千万不要告诉他们黄家强，更不要告诉他们这事是黄家强干的，不然的话。是会闹出人命的，我没有跟你开玩笑，你明白了吗？放心吧。小鹏啊，您是怀几个月流的产啊？我不太清楚。我得去问问大夫去。哎，妈，都这么晚了，这大夫都下班了，咱明天问吧。不行，不问清楚了我也睡不着啊。爸，老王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彩玲真的有事了？陈大昌没说谎，他确实流产。他在哪儿？让我去看看。别去了，他已经睡了。小飞陪着他呢。小鹏，你不是一直跟彩玲待在一起吗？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还在骗我们，你以为能瞒得住吗？爸，我是怕你们着急，所以没敢告诉你们。行了，事儿已经出了，就别怪孩子了。大夫在哪儿呢？这边。